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国企禁过圣诞事件，赵丽颖巧妙反击，演技遭到质疑。今年的圣诞节似乎掀起了一场不小的风波。在西方国家，人们欢庆这一重要的节日，而在中国，一些人则开始质疑对西方文化的盲目追随。与此同时，一些当红流量女星的圣诞节行为也引起了社会的广泛讨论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看看一些当红女星在圣诞节当天的行为。赵露思，这位被誉为最有演技的95花顶流女星，发布了一张手捧礼物的照片，并配文圣诞有愿望，有礼物，还有你，引发了粉丝们的热烈讨论。接下来是近期因美貌频频上热搜榜的陈都灵，她在个人微博发布了一组祝福大家圣诞快乐的照片。还有一位新晋流量女星白鹿，在个人社交账号上更新了一组照片，未配文说明，却引来了粉丝的热烈解读。最后是当今娱乐圈中的顶级女星赵丽颖，她在圣诞节当天却没有发布任何相关内容。这些女星的行为引发了网友和社会的不同声音。一些人认为她们的行为是在追求流量和商业炒作，有失节日的本真。而另一些人则认为每个人对于节日的理解和庆祝方式都是不同的，应该尊重彼此的选择。同时，不少大型企业也发布了倡议书，呼吁人们更加重视和传承民族传统文化，不要盲目追随其他国家的节日。在我看来，这个问题的核心是我们对待节日的态度。我们生活在一个多元文化的社会，不同的人有不同的文化背景和信仰，对待节日的态度也会有所不同。但无论如何，我们都应该更加关注传统文化的传承与发展。传统文化是一个国家的根基和灵魂，它承载着民族的智慧和精神财富。因此，在庆祝西方节日的同时，也不要忽视本土文化的重要性，让传统文化在当代社会焕发新的活力。最后，我想说的是，无论是圣诞节还是其他节日，我们都应该以包容和开放的心态去理解和尊重他人的选择。每个人都有权利选择自己喜欢的方式来庆祝节日，我们应该更加注重在这个多元社会中相互包容、相互尊重，共同传承和发展我们的文化。最近，赵丽颖发布了一组圣诞节的照片，一时间引起了众人的争议和批评。虽然这是她个人的自由，但作为公众人物，她需要时刻谨言慎行，考虑她的行为可能会给她的粉丝带来怎样的影响力。首先，我们需要了解赵丽颖此次行为的具体情况。她在圣诞节当天发布了一组照片，照片中她身穿圣诞帽，手拿苹果，背景是装饰精美的圣诞树，整个场景都非常温馨。然而，她的这一举动却被网友们批评为没文化的表现，甚至有人认为她在灾难面前选择了一声不吭，连转发都没有，却为一个外国节日精心装扮，这样的行为让人非常无语。究竟，她的行为是否应该被批评呢？从我的角度来看，批评他的行为确实有些过分了。首先，圣诞节是一个全球性的节日，无论你在哪个国家，都会有人庆祝这个节日。在中国，很多商场、超市，甚至公共场所都会装饰圣诞树，弘扬圣诞节的气氛和文化。所以，赵丽颖选择在圣诞节的当天发布一组照片，恰恰展现了她对不同文化的包容和理解。其次，赵丽颖作为一个演员，她需要与不同国家、不同文化的人打交道，并且长期在不同的地方工作和生活。他在照片中使用英语表达祝福语，恰恰表明了他对多元文化的尊重和包容。这也能够带来一个积极的影响，激发更多人对外国文化的兴趣和了解，有助于促进文化交流。最后，我们需要认识到，赵丽颖的行为是她个人的自由，她有权利做出自己的选择和决定。我们可以对她的行为提出批评和质疑，但不能用过激的言辞和态度来攻击她。作为公众人物，赵丽颖需要时刻谨言慎行，考虑她的行为对粉丝和公众带来的影响，但我们也需要给她足够的尊重和空间，让她能够展现自己的独特魅力和个性。总之，赵丽颖在圣诞节发布照片引起网友争议，是一个充满争议的话题。她的行为有些人认为是精心装扮，有些人认为是没文化的表现，但我们需要更加客观和理性地看待这个问题。作为公众人物，赵丽颖需要时刻谨言慎行，但我们也要给她足够的尊重和空间，让她能够展现自己的个性和魅力。在这个多元文化的时代，我们应该更加包容和理解，互相尊重和欣赏不同的文化。在这场国企禁过圣诞的争议中，赵丽颖以巧妙的方式应对质疑，引发了广泛关注和热议。
这一事件揭示了娱乐圈中的敏感话题和舆论压力，同时也凸显了艺人在社交媒体时代的言论和形象管理的挑战。赵丽颖作为当红女星，因为在圣诞期间参与国企相关宣传活动而遭到一些网民的质疑，同时她的演技水平也成为讨论焦点。然而在面对争议时，赵丽颖选择以巧妙的方式回应，表达自己的立场，并通过实际行动证明她对演艺事业的执着和专业。这场争议引发了观众对赵丽颖演技的关注，一些人质疑她的表演水平，而另一些人则对她的反击表示支持。这个事件呼应了娱乐圈中常见的言论争议，艺人在公共场合的一举一动都可能受到关注和挑战。最终，赵丽颖以她的职业素养和才华赢得了部分观众的认可，同时也让人们对娱乐圈中的言论自由和专业表演提出更多思考。这个事件对赵丽颖未来的事业发展可能产生积极的影响，也促使观众更加关注演艺界的价值观和行业规范。时尚大冠王一博引领潮流，百变造型风采横扫时尚界。今年的王一博时尚穿搭可谓是丰富多彩，精彩中带着低调与奢华，风格更是百变，时尚潮流中透出自己的风格，私下穿搭中却保持自己态度随性且自在。这是王一博转型电影圈的元年，更是多次参加公开场合露脸次数频繁的一年，三部影片上映，各种的晚会盛典都需要出现配合宣传，自然红毯造型风格百变。细数下来，香奈儿无疑是这次的主打，从各款胸针加持开始，一路开挂，锦上添花，从不宣声夺主，更是在用四场香奈儿大秀给足了这个娱乐圈顶流牌面，更是全球推送超级首穿的待遇。从年初无名上映宣传开始，小香风就成为别具一格，出镜率在各大场合从未失踩过，软泥外套新款加持